大家好，我是冯明明，美国最美邮报总经理、董事长，热烈祝贺北美自媒体联盟成立。现在是自媒体时代，希望我们资源共享，共同发展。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涂新石，从美国科罗拉多带回来，我是世界艺术家杂志的创办人，也是中美邮报的社长。在这里呢，我特别的热烈祝贺北美自媒体联盟这里宣告成立。我相信我们在即将来到的2024龙年，今后也可以有更多的联系和合作，为我们中华文化走向世界，为我们这个在海外的华人打造一片新的天地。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邓晴，我是美国明尼苏达州美中文化交流协会主席，也是环球之星全球华人云端春晚组委会的共同主席。今天我们热烈庆祝北美自媒体联盟成立。我和老拉先生呢是多年的朋友，我也在美国、加拿大各个媒体和文化重大场合见到他，非常高兴今天这个联盟能够成立。我希望这个自媒体联盟在老拉先生的带领下和倡导下走向世界，将北美和世界联络起来，将全世界全民族的文化艺术联络起来。谢谢大家。